飞船规章第一条，永远保持干净。三色狼，把沙发再擦三遍，不干净不许吃饭。飞船规章第十五条，不准在控制室吃零食。莉莉莎，你把地扫一下，不许用机器人。波波，别忘了，你已经不是队长了，我们干嘛还要听你的？我宣布你被免职了，降职为普通队员，立刻生效。对，你已经没有资格命令我们了。飞船规章第二十三条是什么？队长不在，由资历最深的人接管飞船。资历最深的人还是我，继续干活。人到齐了吗？船长大人，我早到了。三色狼，莉莉莎，快过来，怎么能让船长大人等呢？现在我要任命711小队的新队长，这个人虽然已经搞砸任务，但我决定给他一个机会。果然还是我。这个人就是三四郎。谢谢团长大人，我保证早日征服神奇星。暂时不需要，你先带领队员们好好检讨一下任务失败的原因吧。怎么这样啊？团长大人说的对，三四郎，你就好好检讨吧。波波队员，飞船规章第一条、第十五条分别是什么？是永远保持干净和不准在控制室吃零食。那你还等什么？三四郎队长命令你把飞船打扫十遍，否则不准吃饭。三四郎，不准乱扔垃圾。对不起。三四郎，别忘了你才是队长。对呀，我是队长，喜欢扔什么就扔什么。可是乱扔垃圾不符合飞船规章啊，三四郎队长。我宣布，从现在起飞船波波规章废除。气死我了，必须让团长大人回心转意。只要研制出超级药水来征服神奇星，团长一定会重新让我做队长的。波波在哪儿？他要研制超级药水。你怎么知道？这写着呢。波波，你居然要研制超级药水，实在太……三四郎队长，你听我解释。实在太好了，只要成功了，团长大人肯定会奖励我。我就是为了让团长大人奖励你才研制超级药水的。研制药水就交给我和莉莉莎，你去做饭。不行，实验室里全是危险品，操作不当容易出事。三四郎队长，波波不相信你呀。我才是队长，你给我出去，出去。千万要按图纸操作呀。我才不需要这个。怎么开始呢？真难闻，加点香水吧。超级药水不仅要好闻，还要好喝，最后还可以护肤。还差什么呢？怎么没有动静？难道出事了？哎呦！人呢？谁在里面？不许动武器。来玩呀。好玩好玩。你又是谁？给我站住。那里不能动啊。可恶，哪儿来的捣蛋鬼，别想跑。我记得被一个什么银行导游团抓来的，快看看怎么逃出去。
这是什么？哎呦！站住！这下你们走不了了。真言。三四郎，莉莉莎，你们怎么变成小婴儿了？三四郎，莉莉莎，真的是你们吗？一定是超级药水的实验让他们变成了这样，这就是乱做实验的后果。哎呀，别跑！再试试这个按钮。不对不对，这是这个。银河导游团来了，快躲起来！让我想想，怎么让你们恢复？乖乖，你们在哪儿呀？哎呀！在这儿呀！哎呦，给我出来！抓不到，笨笨宝宝。有了，莉莉莎，你看这是什么呀？你最爱的香水。跟我斗。什么情况？三四郎，看这是什么？臭小子，敢跟我玩？又怎么了？终于安静了，两个小恶魔，把你们收进空间球里，捣蛋鬼！哎呦，好可爱哟！算了，还是先收拾吧，我的团长看到就糟了。好吧，竟然让你们逃出来了！不好，你以后都要回来了！混蛋，我们是银河盗猎团711小队，给我回来！你俩还不来帮忙，等着被骂吧！你发什么脾气？都是你闯的祸！差点又让你跑了！可恶，不许笑！机器又爆了！谢谢，谢谢。不是眼花吧？大白天竟然看到流星？警告！警告！飞船失控，立刻启用人工操作。完蛋了，这次没救了！不行，不能放弃！你坚持住！我可以做到的！
钱了，好像还有问题没有解决。快，去找他去！我有种不祥的预感。伯伯，对不起，团长大人，我下次再也不敢了。没有下次了，从现在起，你不再是711小队的队长了。这次他俩闯了祸，队长应该是我了吧？我宣布，711小队下一任队长是莉莉莎。啊！我做队长呀！